今天是11月12号，星期二，欢迎收看新闻抢先报，我是介林。又一宗家庭悲剧，一名疑精神失常的巫裔男子突然发难，拿刀刺死母亲后，推着已经气绝在轮椅上的母亲上街，还当街刺伤不期而遇的兄姐，造成一死二伤的悲剧。这起事件发生在关丹英比安谷花园某住宅。62岁的巫裔女死者不良于行，需靠轮椅代步。在今早8:30到10:30间，她在家中被儿子以利刀刺中左颈后毙命。接着，38岁的贤兄推着轮椅上的死者到住家附近的候车亭途中，被其兄姐发现。两人趋前查看时，也被贤兄刺伤。警方接获投报，赶到现场时，贤兄已经被民众制服在地上，死者则坐毙在轮椅上，两名兄姐则被送往医院治疗。警方初步调查显示，死者左颈有明显的伤痕，相信死者是被尖锐物件刺死，而警方也在现场寻获一把相信是嫌犯干案用的刀子。2009年7月15号，雪州议员欧阳汉华的助理赵明福被反贪会官员带回雪州反贪会总部调查后，隔天下午被发现从高楼坠下，毙命反贪会大厦。赵家自此展开了漫长的寻求真相之路，但10年过去了，明福的死因依然成谜。左等右盼之下，雪州警察总部终于在总检察署指示下重新开档调查赵明福坠楼案。警方在今天下午传召十里垦邦安州议员欧阳汉华到沙阿南雪州警察总部录口供，全程耗时1个小时。警方这次是援引刑事法典342条文，也就是错误囚禁，调查赵明福坠楼案。欧阳汉华接受媒体询问时说，他是在上个星期接到雪州警察总部来电，只将传召他录取口供，并表明有关行动是在总检察署的指示下进行。他相信除了他之外，案件重新开档之后，其他涉及人士也会接获协助调查的通知。老虎和大象是濒临绝种的野生动物，然而因为民间流传老虎睾丸和大象精液具有壮阳功效，而这些动物成了非法猎人的最新猎捕目标。警方日前逮捕了2名兜售野生动物部位的印尼籍男子，从他们身上起获老虎睾丸、牙齿、指甲、枪鹿皮和罕见的大象精液。警方联合野生动物保护局在本月9到10号于各地展开国家财产保护行动，在5项检举行动中逮捕了8名本地和外籍非法猎人，其中2名印尼籍嫌犯公然在化旺深某小食中心向公众兜售这些违禁品，而当场被人赃并获。Dan daripada hasil pemeriksaan telah berjaya merampas item yang dipercaya daripada hidupan luar.Antara perkara yang didapat adalah bahagian kuku, kantong, tarik harimau, air mani gajah dan kulit kijang, tudupan liar. Ini semua barang-barang larangan. 目前，当局还在调查嫌犯是如何取得这些在黑市都难以获得的老虎睾丸和大象精液，以及如何药用这些野生动物的部件。警方也呼吁公众，如果发现有人兜售野生动物部位或器官，应该拍下照片向警方提供情报。槟城推事庭今天基于辩方无法挑起控方证据疑点，宣判行动党冰岛前市议员博拉安南非礼兼职女士应声罪名成立，判处监禁3年和罚款7000令吉，如果无法缴付则以监禁12个月代替。52岁的博拉安南被控于2017年7月6号晚上约11:30，在土库街某夜店泊车场非礼一名21岁的华裔女子，触犯刑事法典第354非礼条文。她在同年7月18号被控上推事庭时不认罪，并于去年11月29号被判处表罪成立。经过辩护程序后，推事庭今早宣判博拉安南罪名成立，被告随后申请暂缓刑罚，以便向高庭上诉。推事批准他的申请，允许他以3万令吉和2名担保人保外。另外，被告的护照也需要交由法庭保管，每月必须到警局报到一次。偷汽车电池惯犯以熟练的手法干案，从撬车盖到偷电池只需要40秒，而使用的工具竟然只是一只扳手。
闭路电视画面显示，干案者疑是一名巫裔男子，他骑着摩托到某个住宅区后，先兜转一圈，物色容易下手的轿车。在确定四下无人后，他将摩托停在一旁，取出一个扳手，走向目标轿车。嫌犯先熟练地撬开引擎盖，再用同个扳手取出电池，整个过程只用了40秒，事后还淡定地离开现场。把镜头转到马六甲，41岁学生客货车司机为了赚外快供养妻子和5名孩子，冒险兼职当毒驴，日前在马六甲郊区载着大批的冰毒送货时遭警方逮个正着。警方从休旅车内充公价值约40万令吉的冰毒，并扣留这名印尼男子查办至本月16号。男子将8包冰毒置放在茶叶的塑料袋内，企图瞒天过海。被逮捕时还声称不知道包裹里的是毒品，但最终还是逃不过法网。槟城沼宜园商业区一家妈妈店被发现储藏室内有老鼠粪，加上洗手盆污水可能渗透输水管，洗手盆边的污垢长时间没有处理，没有清洗鸡蛋壳上的鸡粪等情况，卫生不达标，而被勒令关闭14天。槟城卫生局今天连同威南卫生局执法组、贸销局以及市政厅官员共117人，兵分5队突检威南5地20间餐馆14，而发现了这家肮脏的妈妈店，而它的卫生评分只获59.8分。槟州卫生局执法组主任王永元说，这家妈妈店最令人诟病的地方是供顾客洗手的洗手盆污水和玷污的输水管交错，污水恰好冲刷在输水管的交接处，可能造成污水渗透进输水管，进而污染干净的自来水。他说，妈妈店储藏室或因为没有打扫而出现老鼠粪，而老鼠可能会跑到其他地方。至于厨房洗手盆边的污垢，更是累积出厚厚的一层，可能长时间没有真正的清理过。香港市民继昨天的三罢行动后，今天再发起和你塞行动，堵塞道路。沙田站有列车被障碍物卡着，无法移动，乘客被逼下车，步行回站。而红磡站轨道则被抛掷汽油弹。时至早上7点，已有多个港铁车站关闭，超过100条公车路线改道，交通一度瘫痪。其中，港铁一早宣布关闭葵芳站以及西湾河站，暂停轻铁3条路线，部分公车路线要临时改道。另外，各区有超过130组被破坏的交通标志还在抢修，港岛、九龙及新界部分道路封锁，大老山隧道往九龙方向的全线封闭，造成用路人不便。大约在7点50分，有人一度在港铁油麻地站按下紧急钮，导致列车一度中断行驶。早上10点后，旺角站和太子站因为出现突发状况而宣布封站。另外，香港各区多处也出现堵路现象，其中弥敦道进汇丰银行对出十字路口有约50辆巴士被破坏以及被放车胎气，部分的巴士更被涂鸦。旺角鸭街老街一带路面皆留有大量的杂物，有路段被胶带围起阻拦，车辆无法往弥敦道的方向行驶。昨天的三罢活动已经转为全天暴力冲突。警方统计，截至昨天晚上11点40分，当局在全港多区共拘捕了超过260人。香港特首林郑月娥今天出席行政会议前指出，网民发起三罢行动是极为自私的行为。他说，激进人士干扰路面和公共交通，是想造成香港停摆、不能上班上学的现象。对于有者指出停课的建议，他这么回应：有人要不断在网上鼓吹，同埋有咁多嘅蒙面嘅人士出嚟去干扰道路，佢背后嘅目的就系造成一个整个城市停咗落嚟嘅效果。但系整体任何政府嘅决定，贸然将香港一啲正常嘅活动停咗落嚟咧，将会系跌入咗呢个圈套里边啦。林郑月娥也感谢过去数日有市民自发清理路面杂物，为社会注入正能量的举动。另外，大批示威者今早也在中大校园聚集，他们以杂物架设路障，有人更手持弓箭和标枪等和警方对峙。而在通往香港大学站的天桥上，有黑衣人和港大学生在桥上投掷杂物。
港大理学院院长艾宏斯到场，在天桥上和学生交涉，邀请学生到校园内对话，并呼吁他们避免和警员起冲突，但交涉并不成功。在旺角，有一名女子疑因为意见不合，一度遭暴徒包围私了。有黑衣人以疑似伸缩棍袭击她，并以灭火器向她头部喷射。现场有市民劝阻，并有记者护送她离开，但该名女子随后又遭袭击，最终她在记者护送下离开现场。说起有氧运动，除了一般的跑步、游泳、高强度间歇训练和塔巴塔等，其实还可以选择跳绳。跳绳不但花样百变，难度可高可低，还可以帮助减肥和锻炼心肺功能。新闻结束之前，一起来看看从中国跳绳锦标赛荣誉回国的中小学跳绳高手们展现的各种花式跳绳训练。我是介琳，我们再会。